它的隔音是输 RAV4，但是跟 CRV 齐平。但我行驶间我也听到蛮多的共振音，包含底盘的轮噪声啊，或者是一些共鸣声，都蛮明显的。也就是为什么我们都会每一台车去做这么详细的实测，就是想要把这些最真实的数据、最真实的体验分享给大家。对，把它用一个很中立的一个结果给大家看，让大家成为我购买这台车的一个参考依据。而且我觉得很特别的地方啊，是因为我们都直接开来高速公路直接实测给大家看，就是更身临其境一点的感觉。我觉得这也蛮好的，就更好的再去做比较，然后就是看个人要不要求。因为我自己的话，我对于这种隔音啊之类的，我好像是觉得还好，因为我如果在车上一定会开音乐，是动次的那一种。所以你是 hip hop 的那一种。对，就 hands up 那样。好啦，我们同时也会把RAV4、CRV 跟酷卡的数据最后再展示给大家看，给大家做一个比较。